随着新时代的来临，世界各国都在迎着国际潮流，迅速发展本国的实力。有很多国家为了能够更好地面对在今后要迎来的诸多问题，选择与其他国家更紧密的合作，想要共同解决面临的困难。但是也有像美国这样的国家，他们总想着拉拢西方盟友，来针对给自己的利益产生危害的国家。在这样的背景下，日本也成了美国想要使唤的一颗棋子。对其拉拢之后，日本首相菅义伟似乎尝到了甜头，于是想借东京奥运的机会来促进和其他国家建立更多的外交关系，但是结果似乎并不理想。据环球网援引日本相关媒体消息报道介绍，近日日本首相菅义伟在东京召开的奥运外交中，参加此次交流的领导人只有12人。报道称，菅义伟希望通过此次的奥运舞台，想与更多国家建立外交战略，以提高日本在国际上的威信。但是由于诸多因素，结果不如意。此前，菅义伟参加 G7 峰会时，共同探讨的领导人中，这次回访日本的领导人只有法国总统马克龙，并且据日媒相关调查，东京奥运会是历年来各国领导人出席最少的一届，这还不算糟糕。据日本广播协会相关消息报道，伴随冬奥会比赛的全面开始，疑似被感染的发热人数开始逐渐增加，有部分医院已经人满为患。东京临海医院的负责人在接受媒体采访时表示，面临患者数量的增加，医院将做好心理准备，并呼吁更多人不要聚集在人流量密集的地方。对此，日本读卖新闻哀叹道，最担心的事情似乎还是要发生了。有相关分析人士认为，菅义伟本想借此机会想拉拢其他国家一起针对中国和俄罗斯，但是结果却让他大跌眼镜。到访的首脑只有12人，而且12个人并不全是国家领导人。此前参加巴西里约奥运会的领导人虽说受到了当时政局不稳定带来的影响，但是仍有40人参加，而这次东京奥运会却只有12人，创下了历届新高。此外，疫情的影响有可能导致奥运会的中途停办，那对东京来说承受的损失也是非常严重。空场举办奥运会已经让东京遭受了巨大经济损失，如果再加上中途停办的话，后果可想而知了。所以说，日本还是早点放下幻想，解决国内事，不要像美国一样，内部丧钟已经敲响，却还想着对付中国。我们可不是随随便便就能被压倒的。如果日本学了美国的行为，那以日本的实力还不一定能够支撑得住的。2天的行程终于结束，谢尔曼这次访华，从各种新闻稿上看，和上次在阿拉斯加和中国会谈的措辞几乎没有任何变化，依然是各种从实力出发的高高在上的态度，甚至还又一次强调了给予规则和秩序，结果却被我国外交官用犀利的言辞对着美国痛骂了一顿。话说回来，这次谢尔曼来中国确实也带着任务的，其中最主要的就是试探中国会不会帮助美国解决危机。其实这一点美国自己心里也没底，毕竟中国凭什么要帮助美国解决这个危机呢？美国哪一点值得中国帮助了呢？当然，不管如何，中国作为国际社会的一份子，在维护国际社会和平上也必然会尽力的。所以这次中国再次给出了诚意，列出2份解决问题的清单，请美国照抄作业。26号当天下午，王毅部长在天津会见了谢尔曼，对美国再次强调了中国的立场以及态度，并为美国画下3条红线：其一，美国不得对中国特色主义社会道路和制度指手画脚，更不容诋毁和污蔑；其二，不得试图阻挠中国发展，打断更不行；其三，不要试图破坏中国领土完整，侵犯中国国家主权。值得一提的是，为了防止美国装糊涂说自己听不懂，中国还把详细要求一一给列举了出来，还特意分类制作了2份解决办法的清单，上面就一条一条的列出美国需要怎么做才能缓和和中国的关系。其中1份是针对美国错误的言行和政策，1份是中国重点关切的个案，就比如制裁中国人员、限制中国留学生等等言行，以及孟晚舟案。这2份清单可谓是把事情做到了极致，几乎就是只要美国按照清单要求做了，中国和美国的关系就能够顺理成章的恢复。所以那么问题就来了，美国会答应吗？愿意抄中国列出的这份作业吗？众所周知，美国这次为什么要访华，目的就在于美国国内现在经济问题严重。原本美国上来就大开大合的针对中国，主要还是想着美国疫情控制得很好，经济复苏没有问题。结果德尔塔变异毒株的出现，让美国的想法成了空谈。这个时候美国自然只能向中国求助，但是国内经济问题真的能够逼迫美国向中国低头吗？自从中国发展起来以后，美国就一直把中国当作是敌人，因为中国给国际社会带来了全新的公平公正的制度，这直接损害了美国的利益。所以其实想让美国对中国低头真的很困难。不过中国从来不是怕困难的人，而这次会谈其实也是中国给美国的最后机会。毕竟在这之前，中国连误会言之不预已经放了出来，所以如果美国不能抓住这个机会，那么中美间必将迎来最大的考验。26号，备受关注的中美高层会晤正式举行，美国副国务卿谢尔曼访问天津，与中方外交部副部长谢锋进行会谈。
近段时间以来，美方一边释放想和中国谈的信号，一边持续从多个方面针对中国。对此，在会谈期间，谢锋便开门见山，明确指出，中美关系之所以日益紧张、陷入僵局，最根本的原因就在于美国一些人把中国当成假想敌。中国的态度已经摆在了明面上，如果想要好好谈，就带诚意来，否则就算是双方进行了会谈，也得不出什么结果。值得一提的是，就在谢尔曼访华期间，美国媒体却还在拱火，竟然怂恿英国军舰闯入南海岛礁12海里内。自英国皇家海军卫士号驱逐舰于24号进入南海后，伊丽莎白女王号航母也在随后不久抵达南海。英国航母闯入南海这件事本身就引发了外界的极大关注。如此敏感时刻，美国人却扬言，英国和美国间的关系是否依旧特殊，在很大程度上取决于英国军舰是否闯入南海岛礁12海里内。除此以外，26号当天，美军一架 C-17A 运输机、2架 KC-135A 加油机出现在巴士海峡，还有4架 E-4B 空中指挥机以及3架 KC-135A 加油机一度穿越菲律宾，进入南海附近。这几架军机抵达的位置，正好是伊丽莎白女王号航母编队的海域。美军派出大量军机前往南海，并且与英国航母在同一海域集结。光从这一点来看，就不得不让人怀疑美国的动机，更不用说正值中美会晤，美国此举背后存在什么样的目的？在分析看来，一方面是为了支持英国航母闯入南海，另一方面则是耀武扬威，给中国施压。虽然这也只是猜测，但在中美会晤之际，美国倘若真给解放军来这么一手，显然不是真的想缓和中美两国间的关系。当然，美国既然选择在这个时候对中国祭出杀招，那我国自然也不用再客气。况且早在美国一边释放想谈信号，一边却继续针对中国时，中方或许就已经清楚，美方根本没有诚意。因此，在美军机闯入南海的当天，王毅当即画出3条红线，彻底怒了。第一，美国不得挑战、诋毁，甚至试图颠覆中国特色社会主义道路和制度。第二，美国不得试图阻挠甚至打断中国的发展进程。第三，美国不得侵犯中国国家主权，同时不能破坏中国领土完整。为了防止中美关系失控，中方最后一次明确底线，若美方仍然无视，这一次警告就会变成开火前的征兆。在捍卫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的问题上，解放军不好惹，也惹不起。奉劝包括美国在内的域外国家立即停手。最近，中美之间的关系可以说是非常紧张了，特别是在美国没有办法，必须要派外交官访问中国，还只能低头挨骂的时候，所以美国这不就开始跃跃欲试了。从拉着岛内将领去美国参加什么所谓的美台联合安全会议，到如今干脆直接放飞自我，连脑子都不打算要了。据悉，近日美国智库2049项目研究所的专家就在一份最新的报告中表示，一旦解放军正式攻台，那么将会出现前所未有的规模以及极为迅猛的强度。因为如果解放军想要获得最终的胜利，至少要出动200万人的部队和至少搭载数十万人的上千军舰才有可能。好家伙，这位所谓的专家怕不是还没睡醒，不然那怎么就突然开始胡言乱语了？解放军真要收复台岛，竟然需要200万的大军，但是对付台岛，解放军需要动用这么大的力气吗？值得一提的是，这位美国智库的专家表示，就目前看来，解放军是铁了心要收复台岛的，所以这一战有很大的可能是会发生的。而这一点对于岛内和中国大陆来说都是一个挑战，因为在战时，台岛必然会出动45万人的部队，这对解放军来说并没有压力，所以只需要出动40到50万人的部队。但是有一种情况非常例外，那就是解放军发现岛内当局幸存的时候，解放军就会出动至少200万人的部队，以及搭载数十万人的上千艘军舰，甚至当有美日澳等国家插手后，这个数量还会继续上升。不得不说，不愧是2049的专家。2049是指2049年，所以美国这个所谓的2049研究所，实质上就是专门研究中国的智库，而且是以反华研究而出名的。历来各种文章中都充斥着中国威胁论、挑拨台岛、以武拒统的思想，这次并不例外。不过很有意思的是，在中美关系正处在这样紧张的时候，美国却出了这样一份搞笑的研究报告，难道是想继续挑起台海的紧张局势，威慑岛内的民众以及台当局，让他们觉得解放军绝对不会放过他们？可惜这也太不把岛内网友当回事了，只要是有点脑子的人都知道这纯属胡说。就像是在岛内媒体援引了这篇报道后，岛内网友就开始成片的嘲讽，有说这个专家是个白痴的，有说是这根本就是在写小说的，反正从根本上就没人会相信。
不说其他，就岛内那么点地方，根本就不值得解放军动用200万以及上千艘军舰去围堵。要知道，解放军的各种现代化的装备可从来都不是吃干饭的，真要有个什么事儿，出动个30万人足矣。